大家好，我是高明船长。我们现在已经结束了我们的环泰之旅回到了我们美丽的故乡大连。这就是我们大连的大连港码头老码头游艇基地刚刚回来，其实我们也是一直没闲着。我们维修列表大概有47项工作现在目前40还不断的在发现在加的过程。那现在呢，老郑正在做一个什么工作呢？这个经过太平洋的暴风雨的洗礼，我们这个最重要的桅杆和支索要调整一下。连接侧支索和甲板的一个大力马绳环，因为它呢时间过久，我们要给它串一下位置。看一下，好了，现在老郑已经把它松掉了。那么这个环呢和这个铁虽然是方模的，这是个大力马的，这是个不锈钢的环连接着我们侧支索。我们的工作呢现在就是把它要串一下。那我们就要把它这个绳环的位置呢，从这个反复摩擦、反复吃力的位置呢，给它串一个大概10公分的位置就可以了。这是 HH5507，我们都用10克号的碳纤维的一根巨大的桅杆。那么这个桅杆呢非常重要。我们呢现在水手长呢正在调节我们桅杆呢这个和支索之间的张力。那这根桅杆呢是用什么固定呢？其实呢它一共是主要的是由3根索固定的。第一根呢就是我们的大前帆大前帆这个位置，看到了吗？它一直拉到上面，它是起到一个向前的力量那么这个桅杆呢就不会往后倒因为有这根支索那么里面是一根支索，看一下它这个连接的一直连接到船体，那么起到了一个向前固定的作用。那它前后左右都不能动，那怎么办呢？我们还有2根最主要的侧支索。这根侧支索那么这2根侧支索呢，起到了既向后又向左右拉的力量。那么前后左右我们呢都有了一个支撑，我们的桅杆就不会倒了，这是非常重要的我们的这个连接侧支索和船体的这一部分呢，和传统的船不一样。那么传统的船呢，这一块有一个叫花篮螺丝。我们通过花篮螺丝的张紧度可以调节这个支索的紧度以固定桅杆。那我们船呢负载非常大，张力也非常大，因为我们是一个赛船设计，所以说呢我们的船呢是用一根这2根大力马绳环来固定的这个支索所以说它调不了，那怎么办呢？我们就用前面的千斤索来调节桅杆的张力，从而使呢这个和支索的张力互相作用。这条船呢跑了1年之后呢，经过了太平洋的风雨呢，我们现在的压力值已经低于厂方的压力值。那怎么办呢？那这个我们用这个不同的垫片，这个桅杆下面有几个垫片，在这个位置上，厂家呢提供了不同高度的垫片，我们通过这种垫片的不同的组合，那我们把这个压力表呢先打到厂方给的值，我们给的值是461巴那么我们调到460巴左右呢以后呢，我们就通过这个不同的垫片来调整它的高度，刚刚好的时候呢，我们就给它降下来就可以了大概就是这个原理。那这个千斤顶的管子就顶在这个桅杆内部有个设计，它就相当于一个千斤顶，它可以看这么小一个千斤顶，大的桅杆就给顶起来那给它顶起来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垫片给塞进去。在我们的船的前手有2个巨大的舱那么我们的
左舱啊，就是我们叫设备舱、玩具舱，巨大的一个帆舱。好，先打开看一下里面有什么。可以用手比一下啊，这个舱有多大？这儿呢就是我们的帆舱啊。我们船上呢一共有7面帆，我们全部除了呢甲板上的主帆、大前帆、小前帆，其他的球帆、侧风帆、抱风帆啊，2面球帆啊 A2、A3 啊，还有 Reacher， 还有这个抱风帆，全部装在这个舱里，看看有多大。看一下，这巨大的这个帆舱，其实呢，工作还是非常方便的，非常方便的。这还装了一些我们的遮阳网啊，我们所有的这些，这是水手长的吊座啊，还有所有的这些绳索，还有一些备用绳索，全部在这个舱内。啊，那这一面呢，这面是我们经常用的球帆啊，我们用的时候呢。下了一个人，然后甚至不下，你在上面呢用绳索就吊上去，啊，这样一推就挡上去。整个的看这个空间还是非常大的。这边呢有一个灯啊，那晚上工作的时候呢，我还可以把这个灯给打开。另外这边有个插座，如果我们在前甲板工作的时候呢，需要220的电，那么它也可以供。那么所有的呢这些吊的绳索呢，我们都安了一个叫 soft pad 这么一个东西，它是用一个非常强力的叫18磅的一个胶给粘上去的，用大力马绳呢吊在这儿，那我们所有的绳索呢取用就非常方便啊，就拿下来了。这边呢是我们左舷的一个巨大的一个舱，看看里面都有什么宝贝。下去看一下。那原厂呢加了一个楼梯啊，因为我们身体都比较灵活，另外楼梯这个占位置，所以说我们就把这个楼梯取消了。我们认为没必要，这个楼梯呢会这个占用我们的储藏空间，因为在船上呢每一寸呢都非常的重要。这是一部空压机啊，为什么要空压机呢？在船上我们去世界各地潜水的时候，我们会用这个气瓶啊，我们船上一共有4个气瓶，都是这个我们订船的时候，这是一个 option 啊，是一个订船的选项。看啊，那这个气瓶呢就可以放在这儿，因为船航行期间呢上下左右的颠簸，它不会倒掉。另外这个气瓶非常沉啊，里头装的空气不是氧气，所以说很多人说是氧气瓶，其实它是空气瓶啊。不，空气是不能活的。好，里面是压缩空气，那么航行期间我们都给它绑起来。所以说我们自己有空压机呢，就非常的方便。那么为什么选了这个空压机呢？因为我们在第一次环球的时候，我们拿着我们的气瓶去了美国啊，美国不给打气，为什么呢？不是美国标准的，没有美国验证啊。那上了新西兰呢，我们买了美国的气瓶去打了气，换了我们的气瓶。那么传到新西兰的时候又不给打气，说不是新西兰标准的。所以说现在我们有了自己的空压机啊，就非常方便。这边是一些小空间啊，装我们所有的这些管件配件。因为呢，除了这个气瓶啊，我们用来潜水、刷船体，我们还经常会用这个高压的气瓶呢，来做船上的一些这个清理工作，或者是船的哪一个管路的一个疏通工作啊。所以说我们这个高压气瓶呢是作用非常大。同样呢，在这一侧也有一个舱内灯的开关啊，和一个220伏的插座啊。那么这边是一个检查孔。好，那么这下面呢是我们船上最重要的一个设备，是什么呢？是淡水制造。看一下啊，这个板子，我们船上的任何一个板子呢，都是内部超轻的轻材，这个非常轻的新材和这个碳纤维来做的。所以说呢，确保船的每一部分啊都保持轻量，以保证这个船走的是非常快。那这就是我们的淡水制造啊，我们船上非常重要的这个制造淡水的设备。那因为我们的船上呢只有2个350升的淡水柜啊，
可以说呢，这个基本上不够用。那我们在大洋航行，一跑10几天、20几天是没有地方补充淡水的，那怎么办呢？这个淡水制造就是我们补充淡水的最重要的这么一个设备。看一下海水啊，在前舱在这个舱内有一个低压的淡水泵啊，它给这个海水泵进来之后呢，经过一个5缪的一个滤器啊和一个20缪的一个机器，然后进来之后呢，通过这个下面还是这里面有一个高压泵，高压泵泵上了以后，这个叫克拉克泵，那么经过了3个反渗透膜，最后呢出来了这个淡水进到我们的水柜啊。那么这边呢是这个一个叫氯，一个气字旁那个氯啊，过滤氯的一个碳的过滤器。因为这个淡水制造呢，每次用过需要洗，反冲洗，把这个所有的盐分从这个反渗透膜当中洗掉，来保护这个反渗透膜的这个寿命。所以说呢，因为自来水当中含有这个氯，这个氯呢对这个反渗透膜有伤害，所以有这么一个滤器啊。这大概就介绍一下，在以后的视频我会详细的给大家讲解一下啊。那我们的这个淡水制造呢是120升每小时的这么一个淡水制造，所以说非常强大啊。那么我们在船航行期间运行3个小时就可以灌满1箱水，那么基本上够2天的简单洗漱和做饭啊，基本上就够了。那我们也叫这个舱呢叫玩具舱，这是一个潜水用的鱼枪啊，这是一个钓这个金枪鱼的用的一个大钩子啊，大钩子。这个呢是捕龙虾啊用的一个绳套。另外我们还有很多船长玩风筝冲浪，平时航行呢都会放在这里，因为我们现在岸上已经拿出去了，所以说这个舱的这个空间非常的大，还有很多的潜水的设备啊，脚蹼都在里面挂着。那个管子呢是我们的紧急的手压的一个水泵啊，如果船漏水了呢，我们会迅速的用这个管子，还有一个手压的水泵按上去啊，来这个排水。前面这个平面之前呢是我们一个船头啊，那么这个船头和这个平面之间呢，它是一个水密的作用。如果我们船头被撞掉了以保证整个船不进水，所以说这个面呢其实是一个水密舱的一个隔板。好，这下面呢这个前舱的下面还有一个舱，那我们现在呢加了一个铝合金的油柜我们想象呢，因为这个船呢我们是第一次用，也不了解它的性能，但是这个油柜呢加了之后呢从来没用过。第一呢，我们发现这个我们的船加了过重的，特别是船头加了过重的重量之后，会非常影响船速。第二个呢，这船我们真的和在买这条船之前所说的一样，5节的风我们就能跑5节，所以说根本不需要这么些油。我们本身船的2个油柜有700升油，足够了。所以说呢，这个航次呢，我们就准备把这个油箱给拆掉啊。又省下了一个巨大的空间，我们可以放一些紧急物资或者长期不用的物资啊，最好是不放，减轻船的重量就可以。因为 HH 呢，它是叫 Cruising and Performance， 就是巡航和赛船兼顾了这么2个性能的这么一个设计，所以说呢，我们船的一切都要尽可能的减轻它的重量。那这个我们后来呢，在工厂的时候发现了这个小的叫 soft pad pad eye 这个固定的这个环它也是本身就这个小环也是碳纤维做的，非常轻。那么中间呢夹了大力马绳那中间呢又穿的也是大力马绳，这样呢我们就可以尽可能的利用这个空间，包括里部这一侧挂一些物件。这是一个脚蹼潜水的蛙鞋这是一个救生衣那么挂了这个绳呢，我们用这种挂钩。这是一个南海的笼子这个笼子特别好用，锻炼身体。这是我们的呢也是一个叫 emergency 的紧急情况前用的一个燃气罐。那这种新的燃气罐呢是玻璃钢做的相比较以前传统的玻璃罐它非常轻
那我们的船呢，做饭的所有系统呢是电用的，电磁炉等等，电烤箱，微波炉。那么为什么我们依然准备罐呢？因为我们在紧急的情况下，一旦全船断电的话，我们会要保证有一个东西加热，包括一个简单的一个这个煤气炉。这里头装的呢不是传统的煤气，它是什么呢？是丙烷。丙烷的火苗不会很大，但是它的这个热量的这个值特别高所以说呢，做饭呢保证特别快。那么这一罐气呢，如果我们省着用，在紧急情况下，我们船上6个人，做6个人1天3顿饭，那么用1个月是没问题的那平时我是不用它的。很多人问我，船长环球怎么办？需要准备什么？准备100个怎么办？那问题就来了，刚才正好介绍我们的燃气罐。如果我们船上的电全没了，我们吃饭怎么办？就来了，就准备了把它准备好了，就可以出发了。可以看一下这有2个轮子这个轮子是做什么呢？也放在我们的前舱上好，在我们以往的视频上没用过这个轮子，那么现在领着大家看一看这个轮子是做什么的。那这个轮子是干嘛用的呢？这是我们的橡皮艇，我们也称交通艇。如果我们船经常大家可以看着我们环球当中呢，在这个很多泻湖当中抛锚，我们一切的这个出海的工具呢，或者到岸的工具，都是用这个橡皮艇。那我们以往呢，在第一次环球呢当中呢，遇过一个情况，我们就到了泻湖的另一边去玩，结果呢玩着把时间忘了，退潮了，我们的橡皮艇搁浅了，回不去了。那么一直等了呢几个小时了，等了6个小时才回去，把我们船上的人急坏了那这么沉的橡皮艇，我们的橡皮艇现在有800斤，我们人拽又拽不动，那怎么办呢？我们在后面加了一个直腿现在过不去了，把它安上2个轮子把它安上，这样呢把头一翘起来就可以拉着走了这样的话我们再搁浅如果搁浅这个陆地上有个100-200米，我们拖着一直拖到有水的地方，我们现在就解决了这个问题。环球当中你的橡皮艇搁浅了怎么办？准备好了可以出发，走。刚才呢喷喷问我这个是什么，他说是晒衣服的不是这是呢一个是晒鱼竿的这么一个笼子这个笼子非常好。那我们在海上大鱼大肉吃惯了金枪鱼吃多了总馋我们家乡的小咸鱼儿，那怎么办呢？我们经常会钓一些小鱼儿或者大鱼给片成片新鲜鱼吃够了呢，就想吃点咸鱼，盐腌之后呢，在这一挂晒成鱼干，煎一煎吃，非常的棒。就这一面饼子，这是我们大连人的口味饼子咸鱼。馋家乡的味道了怎么办？就这么办现在呢，我们就在 HH5507的这个蹦床上很多人问我这个网是干嘛的？锻炼身体用的吗？是翻跟头的吗？不是这个网子呢，它的材料呢是大力马很多人对大力马这个材料不太这个熟悉。那简单的来说呢，这个每一根大力马绳子呢，它的承重重量比同样直径的钢丝要多2到3倍钢丝所以说呢是非常非常结实。那它的好处呢，比钢丝是什么呢？是轻因为我们是赛船的设计，所以说保证船上尽可能的每一寸每一个材料都是超轻的材料。那这个蹦床的作用是什么呢？第一，我们刚才说了，减轻材料可以想象一下，这个船如果铺满了，无论是玻璃纤维还是碳纤维它的重量都没有这个网子的轻。第二呢，我们在航行当中呢，这个水呢会上来那么减轻它的阻力如果是一个实面的话呢，砰砰这样的话，船会有巨大的阻力。第三呢，铺这个网子呢，我们的水手要在上面工作如果停在岸上的话呢，那这个风呢是从下面上来在很这个炎热的天气我们可以铺一个东西也可以在这儿这个乘凉休息一下非常舒服。好，那么这一片网呢可以承受12个人，那如果这2片网呢可以承受24个人，所以说没关系没关系这个很多客人上我们的船上不敢踩在这个网上特别是美女胆子特别小，不敢踩，怕掉下去
啊，可以严格的告诉大家没问题。那么每一个网子呢，大家看呢都是用大力马绳啊拴在我们这个船的预结构啊这种横梁上面啊。刚才说了啊，换这么一片网呢，这个网的寿命呢差不多要5年，我们就要换掉。换这个网呢，差不多要15天，最少15天，因为每一次拉紧之后呢，看这都是绳结系的，啊，每一次拉紧，我们人在上面踩个2、3天呢，我们要给它揭开再拉啊，数一数啊，我曾经好像数过这一圈，差不多将近100多个绳结，大家就一块系啊，全是这些绳结一个个系上去。蹦床呢，你看这个白色的地方。啊，知道这是什么吗？这就是奥利的痕迹啊，同样是奥利的厕所啊。奥利呢，在这个有很多狗狗啊，船主带的狗，那到了船上训练这个拉屎尿尿要训练很长时间。那么奥利呢，在这个船还没下水的时候，上了这个蹦床，当我下达了拉尿的口令，他就第一泡尿在这拉了啊。下面还有工人啊，谁也没想到上面怎么下雨了啊。所以说呢，非常的省心啊。风浪的大的时候呢，我要牵着它过来，因为一个大浪给它打一下呢，会给它心里造成阴影。好，那前面还2个蹦床啊，3角的蹦床啊，这也是我们工作的地方，不是拍泰坦尼克的地方啊，危险，这个地方危险啊。那么我们要上球帆呢，就会在这操作啊，在这操作这2个绳环。这个呢，我们中文啊叫海鸥架啊，它一个是挡住人不要掉到船头，二一个呢是加强了这个横梁的这个结构，起一个吊桥的作用啊。那么也是全碳的，看一下。除了我们船头的2个巨大的前舱呢，我们在这个船的中部还有3个舱。那这3个舱都干嘛的呢？这个最大的舱呢，它是发电机舱。这就是我们的发电机舱，看一下啊，巨大的空间。如果我们在航行期间呢，这里还可以放一些碰球啊，金银财宝都可以往里放。好，这就是我们的发电机。那这个发电机呢，是一个北极星7000瓦的220伏的一个发电机。那我们船上知道，这种所有的家用电器、电瓶，我们的生活电瓶充电的话，全靠这个发电机。我们平均啊，如果在航行期间，我们一天要启动这个发电机2次，那它把我们800安时的电瓶全部充满电是一个任务。二个呢，如果在中午或者晚上做饭的时候，我们大量的用大功率的电磁炉啊、烤箱这种电器啊，甚至我们在天气特别热，如果我们的燃油充足的情况下，我们开启空调，我们也要把发电机打开啊。那这个发电机舱呢，这个大家可以看啊，非常的舒服啊，非常的舒服啊。那这滤器啊还有这个换机油啊，就显得这个非常的这个空间非常的大，伸进手啊或者怎么样，这个船还可以。那么它采取的换机油呢，我们多了一个选项啊。通常换机油呢，采取抽的这么一个动作啊，给它抽出来啊。另外呢，从底下放。而我们的船呢，加了一个管道，从油底壳加了一个管道。那这有个阀门，这还有一个这个24伏的泵。那么盘了一些管子，我们把这个管子呢放到一个油桶里。我们想换机油的时候呢，一启动这个电泵，我们的油就抽出来了，非常非常的方便啊。这里呢也建议，别的帆友，如果你们的船需要的话，我也建议做一个这个啊，非常方便。那这下面呢是一个12伏的启动电瓶，在这下面啊。那这是发电机的海水泵，发电机输出加了空压器。那这边呢是左右中插板啊，我们加了一个限位功能。但是有时候呢，我们不想让它限位，让它出来之后呢，我们这安了一个按钮啊，如果这个往下掰的话，这个限位器就失效了。这个发电机啊，中插板的一些这个开关啊和一些接线盒都在里面装着呢。好，
那这个发电机呢，除了给我们24伏的生活电瓶充电之外呢，它还会给我们12伏的这个电瓶充电啊。那所以说呢，再加了一个充电机啊，在这边。那在后面呢是它的一个水锁，包括排水尾气的一个装置都在后面，里面一个是电扇。另外发电机舱呢有一个灭火器啊，它是一个 C 发2系统，都是自动启动的。如果发电机的这个机舱温度过高呢，这个 C 发2的这个灭火器就可以启动。前面呢，这个发电机舱旁边呢是一个储藏舱啊，这里面呢放一些配件。好，哇，放得满满的啊！就打开了，看一看这个空间有多大。这是我们的水管，我们经常到世界各地呢，我们要加水，要洗船啊，这些水管，这是一个碰球。啊，那这是我们橡皮艇，红色的是装汽油的啊，是给我们小艇上的发动机加油的。那为什么这么多呢？因为我们往往呢，这个在各地的非常偏远的岛屿待很长时间，所以说我们准备了3个油桶。啊，这边的很多碰球啊，碰球的罩啊，这是一个碰球。那我们很多碰球是打气的，所以说在长航当中呢，我们就把它的气放掉，就叠一叠放在里面了。啊，总体来说呢，这个舱的位置特别大，下面还有一些这个清扫用具、刷子啊，各种各样的东西啊。水手长没事呢，就跌到这个舱。但是无论怎么大，空间大，那么船上的空间呢，其实永远是不够的啊，因为我们没有超市啊，也没有配件商店，所以说呢，我们尽可能的节约每一个空间啊，来放不同的东西。好，旁边那个舱呢，是我们的毛机和锚链舱。下面呢是我们一个60米的锚链，加上下面呢有40米的绳子，这样呢我们的按照1:4的比例呢，我们最深啊可以抛锚的最深在25米。那这个呢是一个锚机啊，不带鼓的锚机。那个呢是我们的备用锚链和备用锚，后面有一些绳索和碰球。那么在船上有句话就是说，锚永远不嫌重啊。锚链永远不嫌长啊，这样呢，我们在大风天在锚地就可以踏实的睡觉了。我们的锚一旦呢在海里啊卡到了石头拔不出来，又遇到非常紧急的情况，我们需要割断锚链，那怎么办呢？我们锚是不是丢了呢？啊，如果你的锚丢了怎么办？所以说呢，这又是我们100个怎么办的其中的一个。我们有备用锚，还有备用锚链，这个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我们这个锚机呢是一个电动锚机啊，是一个 Luma V4的锚机。那它的锚链的走向呢是顺着这个锚链舱进到上边啊，这有一个纵梁中间的一个滑道，一直到这个锚子上。那我们在放锚的时候，选好锚地呢，我们是用电动的啊，后面的人呢来操车把这个船给固定到迎风的位置啊，或者是顶流的位置。通过这个口音的配合，我们和前面的水手长就可以下锚了。我们接了一个海水管到这个锚机这里，在下锚和起锚的时候呢，我们都会有这个海水来自动洗这个锚上的淤泥。我们的锚链呢，通常要放到水深的4倍到7倍。那么下好锚之后呢，我们这个已经确认锚已经抓地了，没有问题了。但是呢，这个船呢会随着风的摆动，啊，来左右转。这样的锚链呢，其实呢有时候是一个斜的角度，这个锚链呢就会刮到这个左右的船体，啊，同时呢，这个我们的锚机也吃劲儿在这个锚链啊，这个力量，船的所有的力量，如果风大的话呢，是作用在我锚机。那为了保护这种作用，我们双体船有一个缰绳，就是这个黑色的缰绳，看到吗？它是镶到船体上。两侧各有一根，啊，那它一直到这儿，那这呢就是我们的一个这个抓锚链的这么一个锁。我们通过这个锁呢，给它抓到锚链上，啊，抓到锚链上，再放一点锚链，使所有的这个锚链底部的力量呢固定在这根缰绳上，也就是锚链呢最终啊它的力量会拴到两侧的船体。这样无论怎么摆动，我们这样缰绳下，啊，不会磨到船体，船也非常平均，也保护了锚机。但是呢，这个上这个
上这个缰绳呢，这个过程呢是比较辛苦。看到这有个小洞，那么通常呢我们会2个人啊，这个一定要抓住啊，有时候会掉下去，掉下去我们再拿上来。我们2个人呢在下锚的时候呢，下好锚之后，哎，把它给扣上去啊，扣上去。啊，这个比较难。好，这样扣上去之后呢，我们把它给这个锚链再保护一下就可以了，这样这个钩子就掉不了啊。好，这就是我们的缰绳啊。双体船和单体船不同的呢，我们的锚链下去之后会有一个缰绳。那 HH5507标准配备的帆呢，一共有3面啊，就是我们后面的主帆，一个100%的一个前帆啊，和一个次前帆。那除了之后呢，我们可以选配一个侧风帆，也就是大家说的0号帆，还有2面球帆啊。这个一面球帆呢，就是大家看的是脸谱球帆。脸谱球帆跑的针锋角呢，在130度啊到110度左右。那么在130度到150度的针锋角呢，我们会用另外一个蓝色的A3球帆。那看一下我们的结构啊，那这面呢是一件叫 solid 啊，也是我们大家说的 jib， 就是100%的球帆。那它通过一个卷帆器，看我们配的是这个 cover 的啊，应该是8.0的一个卷帆器。那这边呢是一个大力马绳啊，一直跑到后边，那么可以在后边操作啊。通过这个卷帆器呢来控制这面帆的开或者收。那前面挂的这根绳索呢，它是一个带锁扣的一个升帆索。看啊，这个锁扣。那么在后面操作，我们升帆，无论是球帆还是 Reacher， 我们都会用这个升帆索。那看这个结构，它上面呢还有一个套，像一个油笔芯似的。当我们升到头的时候呢，咔啦一升，它就锁住了。锁住了之后呢，这个帆的力量就不会坐落在这根绳索上，而是在这个锁头上啊。那么同样，我再次收紧啊，它又释放出来，就可以降帆了。那所以说呢，我们无论是球帆还是侧风帆啊，它的升降都会在这个位置上进行。那球帆和这个 Reacher 啊0号帆呢，它的帆索会通过这个眼环，那么进入到这边这个眼，然后呢，用我们的大力马绳啊刮到这个轨道上，刮到这儿啊。挂到纵梁的轨道上，那么这个纵梁的轨道呢是可以来回调节的。那怎么调节呢？当吃力的时候呢，那么这还有一个16速的 cover 的一个绞盘。那这个我们船上只有这个绞盘，它不是电动的啊，它是一个低速的高扭矩的这么一个绞盘，通过它来控制这个0号帆和球帆的底边。那这边的呢？纵梁这边的呢，同样道理，这一根呢我们叫 tack 啊，可以看到和它道理，通过眼环我们来控制次前帆的这个 tack 的松紧啊。那同样也是用那个绞盘。那次前帆呢，这条船的次前帆，它是一个叫 self tacking， 就是可以自动换旋的这么一个系统啊，这是一根绳啊。有很多锁眼，我们通过它是用来跑迎风、跑顺风的时候，我们要换不同的位置。那这就是自动环旋的轨道到时候会通过调节控制这个堵头来控制它的角度。那这个空帆索呢，上去之后可以看到上到桅杆里面。那么中间有一个滑轮再下来那这个分到2边，这种浅绿根的绳子，但这个绳子呢是一侧各有一根，我们左右都可以控制这个空帆索来操控这个次前帆。我们的这个风暴帆呢是一个套筒式的
那到时候风暴真来的话呢，我们会把这个帆给绑起来，然后我们给它套起来。我们是绑在这儿，绑在这儿，给它套起来。然后呢，我们用我们的八脖，那通过这个八脖来当这个风暴帆的控帆索。这边呢就是我们的碳纤维的桅杆那它的水线上的就甲板上的位置呢是24米，24米看这么粗这么高的。很多人说怎么选这个cruising 能够环球的帆船对付风暴的帆船？那我告诉你，桅杆越粗，说明它只是它的一个标志性重要的一个标志性之一因为它越强壮，那么我们整个的呢这根桅杆也是碳纤维的那有人经常问我说这艘船价值多少钱？我是中国首艘 HH 的帆船，给我了一个特别优惠的价格。而且在购船合同说价格是保密的，不能泄露给第三方。那我可以告诉你，这个桅杆的价格这个桅杆加上这个横杆的价格呢，这一套是30万美金。这些呢，所有的导轮，它看这个结构是非常强壮的。我们可以看它进到桅杆里面，所有的呢又通过这些方向导轮的方向，一直到架站我们在架站控制几乎所有的绳索。海上的东西，一个抗腐蚀，二一个是呢要这个拉力值特别强，所以说呢我们这些结构性的东西呢，无论从位置还是它的可靠程度都一个要求美观，另外呢要求它非常强壮。那这些绳索呢都是我们控制帆的升降和帆的开合的绳索。我们在船上呢，我们的水手要求呢，这是闭着眼要知道每一根绳索是怎么用的特别在夜间，这些绳索呢都要比同等尺寸的直径的钢丝钢索，它的拉力值呢要强2倍以上所以说呢它特别结实。如果你的绳索在晚上刮到了侧支索了，刮到了哪些配件呢，后面的垫脚盘，如果你不小心继续按的话呢，它会把这个船体给破坏，而这个绳子不会断。所以说呢，操作这艘船呢要特别的小心。